新衣服到了，喜欢吗？想成美吗？啊，洗澡去，走。我们现在的衣服洗了澡才能穿哦。你跑这么快，我都追不上你。毛巾没拿，我怎么给你洗？你是不是忘了，傻瓜？来，给妈妈吧。啊，对了，毛巾要给妈妈，走吧，进去吧。积极的很。好了，你躺好吧。哎呦，躺好了没？好了吗？我们小安宝都是个洗澡的老油条了，是不是？嗯，好了，开始吧。小猪盖被。搓背喽。小后脑袋冲一冲，这边洗黄胡子喽，这边，洗黄裤包，洗头，我们小脑袋，冲水了，怎么冲个小狗脖子？甩一甩，我们擦水吧。哎，好。手手来给我擦一擦。好棒。穿上我的小浴袍。哦，吹头发试新衣服去喽。先把眼睛里的脏东西洗一洗。还有这个，洗洗小狗耳朵。盘一盘我的新开节。香香的。来，小衣服穿到，数数，好棒！当当当当。